I'm not ashamed to own my Lord, nor to defend his cause. Maintain the honors of his word, the glory of his cross. 今天的问题是，上帝做了什么可以让以色列人逃脱埃及的军队？你好，我是 Tim， 在加拿大多伦多东部基督教会的成员。今天中文版的走过圣经将学习出埃及记的第14章19到25节，下面我们先一起来念一下。在以色列营前行走，神的使者撞到他们后边去，云柱也从他们的前边撞到他们后边立住。在埃及营和以色列营中间有云柱，一边黑暗一边发光，中夜两下不得相近。摩西向海伸杖，耶和华便用大东风使海水一夜退去，水便分开，海就成了干地。以色列人下海中走干地，水在他们的左右做了墙垣。埃及人追赶他们，把了一切的马匹、车辆和马兵都跟着下到海中。到了成根的时候，耶和华从云火柱中向埃及的军兵观看，使埃及的军兵混乱了，又使他们的车轮脱落，难以行走，以致埃及人说，我们从以色列人面前逃跑吗？因耶和华为他们攻击我们了。如果我们再一次看地图，我们就会发现以色列人不是在苏伊士湾的西侧，而是在亚克巴湾的西侧，在红海的旷野边缘上的以坦安营，它是位于密夺和巴利喜分对面的海之间。他们被埃及的军队困在左侧的西奈半岛山脉和右侧的红海之间。以色列人相信他们将在旷野中死去，而法老王则认为他将俘虏以色列人，并将他们带回埃及，再次使他们成为奴隶。那么上帝就吩咐摩西向海伸手举杖，把海水分开，以色列人随后将在干燥的土地上穿越它，他们便逃脱了埃及的军队。所有的这一些都是为了向以色列和埃及人表明耶和华是这一个宇宙中唯一的真神。那么在今天的阅读当中，我们发现在以色列营前行走的上帝的使者现在移到了他们的后面。到目前为止，以色列人一直在跟随的云柱现在也移到了他们的身后，将他们与埃及的军队隔开。那么我们在创世纪当中曾经见过耶和华的使者对夏甲、亚伯拉罕和雅各说话，在出埃及记第3章当中，我们还看到了耶和华的使者与摩西对话。正如我们过去指出的那样，当我们看到耶和华的使者时，有时这意味着是神自己，这在上下文当中可以明确地说明的。在这里很明显，耶和华的使者就是上帝，因为在出埃及记的第13章告诉我们，耶和华白天在云柱中带领他们，夜晚则在火柱中带着以色列。记住，天使只是一个使者，所以在这种的情况之下，主本身就是使者。这里的云柱不仅使埃及人和以色列人分开，而且还为以色列人提供了光明，同时为埃及的军队提供了黑暗。红海的穿越是发生在夜间，所以这一种的光明对以色列人来说很重要，这样他们就可以知道他们要去的地方了。但是黑暗将阻碍着埃及人。那么在亚克巴湾穿越红海花了多长时间呢？根据我们提供的地图，从以色列的营地开始总共约有19公里，那么现在一夜之间几乎有200万的人与他们的财产和牲畜一起穿越了19公里的路程。但是要记住的是，上帝一直在这里，红海不会自然地利用东风将自己分开，是上帝在介入这一切。即使说红海可以通过这一种的方式分开的话，但是水下的地面也将是泥泞的，而不是干燥的，因此这一切都只能是上帝的作为。另外，如果是自然产生的云柱，将无法只为以色列人提供光明，而为埃及人提供黑暗，也无法使两国人民彼此分开。再一次，主一定是在其中的。因此，如果上帝能够做到这一切，那么为什么他不可能协助以色列人穿越红海呢？实际上，我们在上一集中
读到的以赛亚书第63章11到14节说，上帝就是这样子做的。以色列人在穿越红海时，埃及人紧跟在其后，但是云火柱阻止了他们抓捕以色列人。在大约早上的时候，耶和华开始困扰埃及人的军队。在这里的第25节说到，使他们的车轮脱落，难以行走，而且一些埃及人就开始想回头了，因为很明显耶和华在为以色列人战斗，正如摩西在本章的第14节中所说的那样。好，今天我们的学习就先到这里的，我们将在明天回来继续接下来的学习，希望大家到时加入我们，再见。I'm not